饿死了。这个村子够大，里面人肯定多，我嫉妒之神今天就要吃个饱。奇怪，这里怎么闻不到一丝嫉妒的味道？没关系，自己动手，丰衣足食，我会自己创造嫉妒。我才是美食村最有钱的。我才是，我可是美村著名的科技大佬。哼，太好了，姐来展示下高端操作。我可是足足有99个皮肤。看好了，我一共有152个皮肤，17个坐骑，21个武器皮肤，你有多少？哼，你给我等着，我就去搜刮他们零花钱。哼，午饭来了，他们有那么多皮肤，你有多少啊？我没有多少，我有39个皮肤，3个坐骑，还有1个武器皮肤。才这么点，你这不嫉妒吗？他们有那么多皮肤呢。为什么要嫉妒？他们都是花自己的钱，又没花我的钱。哼，一定是伪装的，人怎么可能没有嫉妒心？让我来激发你。走开走开！这美丽的鲜花送给美丽的你。切，1束这么够，我有2束，跟我去吃大餐吧。这你还不嫉妒吗？你看看人家有那么多追求者，你呢就是个路人，放进人群中都看不见你，一定很嫉妒她吧？她长得那么漂亮，我也喜欢啊！爱美之心，人间有之，我嫉妒她干嘛？这人怎么不按套路出牌？今天你嫉妒就嫉妒，不嫉妒我也要让你嫉妒。哼哼，都说女生的友谊里容不下第3个人。奶茶出事了。怎么啦？跟我走就对了。我也去。不行，你不能去。对，你不能去。为什么不让我去？哎呀，看来她们才是好姐妹，有秘密都不分享给你。3个人的友谊果然很拥挤。为什么奶茶、柚子都不让我去？难道我真的是多余的吗？嫉妒的味道真好吃。这是他抢了我们给泡芙订的蛋糕。怎么了？这个蛋糕我要了，你们能怎么样？趁我好说话的时候，快还给我们，不然就让你知道我的厉害。哎呦，我好怕胖哟！2个女生能奈我何？打我笨蛋！打你，我1个就够了。啊！敢抢我的蛋糕，这就是下场。柚子，我们走。泡芙，哼，现在想起我了。生日快乐，给，这是我们给你订的生日蛋糕，刚刚差点就被抢走了，幸亏我力挽狂澜。所以你们刚刚走那么急，是替我抢蛋糕了？那错怪你们了，我以为你们不把我当朋友呢。怎么会呢？快许愿吧。哎，怎么没有嫉妒味道啦？出什么事啊？不是说3个人的友谊最拥挤了吗？唉，没想到我嫉妒之神也有失手的时候。算了，还是换个地方吧。